日前，中国第一艳星龚越飞应邀前往日本，打开其进军国际市场的大门。其高挑婀娜的身材及性感妩媚的身姿让外媒眼前一亮，连日来赶场拍摄写真、街拍及参加综艺节目，更是为其在岛国赢得了超高的人气，所到之处粉丝无数。尤其是其后的几日拍摄，总是有无数疯狂粉丝围观，常常导致拍摄工作的中断。而此次龚越飞人未到升仙到，新歌寻找西门庆火辣登陆岛国，其歌词大胆露骨，节奏朗朗上口，而配上龚越飞酥到骨子里的甜美声音，让人一曲歌霸久久难以忘怀。我的西门官人你在哪里，朝思暮想我需要你，够酷够帅够 sexy， 你想怎样我都愿意。虽然岛国的民众不一定能知道西门庆与潘金莲缠绵悱恻的爱情故事，但作为一个懂得七情六欲的人，这样简洁明了的大胆告白，又有谁不会懂呢？又有谁不会接受呢？龚越飞早已在日本刮起了中国式性感风潮，此次新歌登陆岛国，一曲寻找西门庆再次为龚越飞赢得了超高的人气。他用歌声为大家描绘了性感美丽却寂寞难耐的小妇人潘金莲，也为大家再次展现了性感妩媚的龚越飞。有种男人像武大郎，胆小懦弱没志气，和这样的屌丝在一起，生活没有快乐和惊喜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